云此上，映出这怀金岛屿的红楼。宝玉呢？宝玉在这儿呢，老祖宗。过来，坐我身边。老太太，姥姥洗好回来了。姥姥，进来呀。姥姥。老亲家到跟前来说话。吃的可还合口啊？家常的饭菜，请老亲家别嫌弃。哎呦，怎么敢嫌弃呢？都是我们庄稼人啊，过年都吃不着的好东西。我正跟我的孙儿孙女儿们说笑话呢。你们那里可有什么新鲜事儿？快来说给我们听听。哎呦，我们那儿都是拿不到台面上的典故，那个说出来，白让哥儿姐儿们笑话。说吧，我不让他们笑话你。就是啊，快说一个吧。那刘姥姥虽是个村野人，却生来的有些见识。况且年纪老了，事情上经历过的，见头一个贾母高兴，第二见这些哥们儿姐们都爱听，便没了说的，也编出些话来讲。春夏秋冬，风里雨里呀，哪有个坐着的空啊？天天呐，都是在那地头子上做歇马凉亭，什么奇奇怪怪的事儿不见呢？就像去年冬天，接连下了几天的大雪呀，那地下呀，足有那么3、4尺深呢。那天呢，我起得早，我还没出房门呢，我就听着外边啊柴草响，哎，我就想必是有人偷我们的柴火来了，我就趴着窗户眼啊，那么一看，哎，却不是我们村庄上的人。老寿星，你当是什么人呐？必定是过路的客人们冷了，见现成的柴，抽些烤火去也是有的。哎呀，也不是过路的客人呐，要不说奇怪呢，原来呀，是一个17、18岁的，长得极标致的那么一个大姑娘，梳的溜油的头啊，穿着这个大红袄，白绫裙子。姥姥，那个小姑娘叫什么名字啊？外面出了什么事儿啊？南院马棚里走了水，不相干，已经救下去了。老祖宗，你看，没事了，火势都已经下去了。就是老祖宗您放心吧。老太太，外头小子看了，已经下去了。老太太，还是请进屋吧。鸳鸯，哎，你快去给火神上炷香啊！是。没事了，咱们进去吧。好。
就是真的嘛，要不然下课这一点就放心了。就是，可把我吓坏了，就是，真的。姥姥，姥姥，哎，你刚才说到那个女孩在大雪地里做什么抽柴草，她活在冻病呢。姥姥，您就告诉我吧。姥姥瞧到还惦记着呢。姥姥，姥姥，姥姥，呆子，都是才说抽柴草惹出火来了，你还问呢？别说这个了，再说别的吧。宝哥哥，这边来，过来吧。宝姐姐，你瞧宝玉这吃样。刘姥姥随口说的，她当真了。昨日扰了史大妹妹，咱们回去商议着要一次社，又还了席，也可以请老太太赏菊花，如何呀？哦，老太太说了，还要摆酒还史大妹妹席，叫咱们作陪呢。等吃了老太太的，咱们再请，不迟啊。路越往前去越冷，老太太未必高兴。老太太又喜欢下雨下雪的，不如咱们等下头场雪，请老太太去赏雪，岂不好？咱们雪下吟诗也更有趣了。好啊，雪下吟诗，依我看，还不如弄一块柴火，咱们雪下抽柴，还更有趣儿呢。我们庄子东边庄上啊，有个老奶奶子，今年呢有90多岁了吧。她呀，天天的吃斋念佛的，后来呢就感动了观音菩萨，夜里头啊就来给她托梦，说是啊，你这样潜心，原来呢你该绝户的，如今啊走了玉皇，哎，给你个孙子。好容易啊，养到17、18岁啊，死了。哎呀，后来呀，他又生了一个孙子，今年13、14了啊，长得呀像雪团似的，非常的聪明伶俐。要我说呀，这佛啊神啊的还是有的啊。老太太，也不早了，刘姥姥大老远来也累了，不如叫人带她下去休息吧。好，老亲家，今儿就在我这院子里住下，明儿再请你到我们园子里逛逛去。你去亲自安排，不可怠慢了客人。是。姥姥，请跟我来吧。姥姥，姥姥，哎，姥姥，姥姥，过来，过来。小哥有什么吩咐啊？你刚才说在雪地里抽柴的那个女孩，最后干什么去了？姥姥就告诉他吧，不然咱们这位小爷夜里是睡不着的。那个那原是我们呐，庄北院地埂子上有一个小祠堂里供的，不是神不是佛，当先那有个老爷，他叫他姓什么？不拘什么名姓，也不必再想了，告诉我缘故就是了。那个姥姥，这个姥姥，那个哥哥，这老爷他婆子合计什么呢？再不用猜，肯定是在问那雪地里的女孩呢。这个谜语，咱们走吧，别理那个呆子。识字，哎呀，老爷太太呀，爱如珍宝啊。哎，这个谜语小姐啊，生到17岁呀，就死了一病。可惜可叹。哎，那后来呢？因为老爷太太啊思念不尽，就盖了呀这个祠堂，
塑了这个明玉小姐的这个像，还派了人呐，这个烧香啊、拨火呀。如今啊，日久年深的，人也没了，庙也烂了，那个像啊就成了精了。不是成精，规矩这样的人是虽死不死的。哦，幸亏哥儿告诉我了，我明儿回去啊就告诉他们去。哎，姥姥，我们老太太都是善人，阖家大小也都是好善喜舍的，最爱修庙塑神的。明儿我就做梳头，给你画些布施来，你就做香头，咱拿这钱把这庙修改，再装潢了这泥像，每月给你些银子，当香火烧香岂不好？赶是好了，我也托小姐的福，每个月还可以弄点香火钱上。宝玉信以为真，回至房中盘算了一夜。你这大清早的上哪儿去？次日一早便出来给了明烟几百钱，按照刘姥姥说的方向地名，着明烟去先踏看明白，回来再做主意。次日清早起来，可喜这日天气晴朗。李纨清晨先起，月杏儿把船上华子、高桨、遮阳幔子都搬下来预备着。正乱着安排，只见贾母带了一群人进来。老太太高兴到进来了，我只当还没梳头呢，才写了菊花要送去。快过来带花来！姥姥，来老太太好了，老太太好了，快把花递过来！姥姥带花，谢了您了。我来拿一朵，来，哎呀，我这头啊是要修了什么福了，今儿这么体面起来了。老太太，我也给你带了朵花，还爬下来摔到她脸上去，把你打扮得像个老妖精似的。我虽然老了呀，年轻的时候啊也风流，也爱弄个粉儿啊、花啊的。啊，今儿啊，今儿老风流吧。你看这园子好不好啊？阿弥陀佛，我们乡下人呐，到了年下就到城里头啊来买画去。时常闲了呀，大伙都说，哎呀，怎么的呀，也到那画里头啊去逛逛。想着呀，画也是假的呀，上哪儿找这么个真地方去呢？哎呀，如今我一进了这个园子，这么一瞧啊，哎呦，可是比那画里头啊强10倍。怎么的也得有人照着这个园子啊也能画一张，让我带了家去啊，让他们见见，死了也得好处啊。你瞧我这个小孙女儿，她就会画。哎呀，我的姑娘，你这么大的年纪，又有这么好个模样啊，还有这个能干，该不是神仙脱胎的吧？今儿既然来了，就领着你把这院子都逛一遍。哎呀，那太好了！你别急，咱们慢慢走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我看呐，这儿离你林姑娘那儿近，咱们先去那儿吧。走。贾母稍歇了一回，自然领着刘姥姥都见识见识。先到了潇湘馆，一进门，只见两边翠竹夹路，土地下苍苔布满，中间扬长一条10字蔓的路。快走啊，姥姥！好的，好的。姥姥，你走中间吧，姐姐进达滑了。不相干的，我们这都走熟了的。可惜你们的绣鞋别脏了。刚
说嘴就打嘴了。小蹄子们，还不搀起来，只站着笑。赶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哎，可扭了腰不成？叫丫头们捶捶。哪说的我这么娇嫩啊？哪天不跌两下子，都垂起来，那还得了啊？姥姥，那是什么呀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这必定是哪位哥儿的书房吧？这是我这外孙女儿的屋子。这哪像个小姐的绣房啊？竟比那上等的书房还好呢。哎，宝玉呢？宝玉怎么不见了？想是在池子里船上呢。那明烟去后，宝玉左等也不来，右等也不来，急得热锅上的蚂蚁一般。二爷，二爷，可有妙了！二爷，您听得不明白，让我好找。那儿的地形坐落不似您说的一样，所以啊，找了一日，只找到东北头田埂子上才有了间破庙。刘姥姥啊，是上年纪的人了，一时记差了也是有的。你且说你看见的。哎，那破庙啊，庙门倒也是朝南开，也是西破的。我找的正没好气，一看见他，我说可好了，连忙进去，一看泥胎，唬得我跑了出来，竟是活的一般。太能变化人了，自然有些生气啊。哎，哪有什么女孩啊，竟是一位青脸红发的瘟神爷。真是个无用的沙才，这点事儿你都干不来。哎呦喂，爷呀，不知道您是看了什么书了，还是听了谁的混话信真了？这没头脑的事儿让我去碰头，怎么还说我没用呢？你且别急，改日闲了你再去找找。若是他唬我们的呢，自然也就没了；若是真有呢，你岂不是积了阴质了？我必重重的赏你啊！二爷，老太太到处找你呢。你先回去歇着，我明儿仔细问你啊。哎。好了好了，别玩了。这个纱新糊上好看，过了后来就不翠了。这个院子里头又没有桃杏树，这竹子已是绿的，再拿着这个绿纱糊上反不配。啊，我记得呀，先前咱们有4、5样颜色糊窗的纱，给他把这换了。昨儿我开库房，看到大板箱里啊，还有好些匹银红蝉翼纱呢，也有各样折枝花样的，也有流云万福花样的，也有百蝶穿花花样的，颜色又鲜，纱又轻软，拿2匹出来做2床棉纱被，想来一定是好的。平儿，快去取了来，给老太太和太太瞧瞧。人都说你没不经过不见过的，连这个纱也不认得，明儿还说嘴。他怎么经过见过，如何敢比老太太呀？老太太，你何不教导了他，我们也听听。是啊，好祖宗，你就交给我吧。那个纱比你们的年纪还大呢，怪不得他认作蝉翼纱，也有些像，不知道的都认作蝉翼纱。正经名字叫软烟罗。这个名字别好听，姑娘不用当了。我长这么大了，纱罗我也见过几百样，
从来没有听见过这个名色的。你能活多大？见过几样东西，就说嘴来了。那个软烟螺有4样颜色，一样雨过天青，一样秋香色，一样松绿的，一样就是银红的。若是做了帐子，糊了窗屉，远远的看着就似烟雾一样，所以叫做软烟螺。那银红的又叫做霞影纱。如今上用的腐纱也没有这样软厚轻密的了。别说凤丫头没见过，就是我呀都没听说过。真的好啊，这样挂在窗帘多漂亮。那就讲究了。可不是这个。先时原不过是糊窗屉，后来我们拿这个做被做帐子。事事也静好，明儿啊，就拿些银红的给你林妹妹糊窗子。阿弥陀佛，我们想她做衣服都不能，拿她糊窗户，岂不可惜了吗？好，倒是做衣裳不好看。瞧我这袄，这也是上好的了。这是如今的上用内造的，也比不上这个。这个薄片子，还说是上用内造的，竟连这官用的也比不上了。再找一找，只怕还有轻的。若有时都拿出来，送着刘亲家2匹，做一个帐子我挂，下剩的添上里子，做些夹背心子给丫头们穿，老搁着没坏了。这屋里窄，再往别处逛去。阿弥陀佛，人人都说呀，大家子住大房子。昨儿我可看见老太太的正房了，配上了大箱子、大柜、大床，着实是气派呀！啊，就拿那个大柜子说吧，哎呀，比我们那1间房啊还要高呢。怪不得在后院啊，我看见了有把梯子，我就在想，哎，你不上房晒东西，准备一把梯子干什么呀？后来我想起来了，定是啊，上顶柜啊收放东西，非离了这梯子啊，怎么得上去呢？今天又来到了这小屋子，更比那大的越发的齐整了，满屋的东西啊，都只是好看，就是啊叫不出名字来。我是越看呐越舍不得离开这里了。姥姥，哎，还有好的呢，我都带你呀瞧瞧去。哎，老太太和太太们呢？都进园子里逛去了。才刚有人问二爷呢，二爷快去吧。哎，凤姐先同探春、李纨、鸳鸯、琥珀带着摆饭的人等，抄着进度到了秋爽斋，就在小翠堂上调开桌宴。天天说咱们外头老爷吃酒吃饭都有个密闭相公，拿他取笑。今儿咱们也得了个女灭片了。他说的是刘姥姥。你们啊，一点好事也不做，又不是个孩子，还这么淘气。仔细老太太说，和与你不相干，有我呢。老祖宗，碗筷都准备好了，就等着你们来呢。请上座。
那一张小楠木桌子抬过来，让刘亲家进我这边坐着。是老太太，还不快去！快拿上来，姥姥，这边来，来呀，快坐。这是我们家的规矩，做错了可要笑话。啊，姑娘放心，啊，放心。真热闹啊，刘姥姥！啊，老太太！哎，二位夫人，你们快吃快吃，我吃过了。您妈这边坐。哎，来，这妈也凑热闹。就是。亲家，请吧。啊。姐姐吃吧。老刘10辆大丝牛，吃一个老母猪不抬头。这定是疯丫头从小腿闹的，快别心疼了。这个刘姥姥。这茶耙子比俺家那铁锨还沉呢，犟不过他。姥姥，尝尝这个。你们这儿的鸡也是，蛋也小巧，还不快尝尝？1两银子一个呢，冷了可就不好吃了。我先挡3元。1两银子，连个响都没听见就没了。这回子又把那个筷子拿了出来，又不请客，办大宴席，都是疯丫头指使的，还不快换了呢？去了金的又是银的，到底不是俺们那个扶手。这菜里又是有毒啊！银筷子一下去就试出来了。这个菜里有毒？那俺们那菜都成砒霜了，哪怕毒死，我也要把它吃尽。吃罢饭，众人来到邱爽斋探春的房中。你说，慢点，别摔
好大的房子啊！探春素喜阔了。这3间屋子并不曾隔断。西墙紫檀岸上设着一个大官窑的大盆，里面盛着数十个焦黄玲珑的大佛手。右边羊架上悬着一个白玉比目磬，旁边挂着小锤，当中挂着米襄阳的烟雨图，左右挂着对联，乃是颜鲁公的墨迹。不能拉，不能拉。当地放着一张花梨大理石石案，案上垒着各种名人的法帖，还有数十方宝砚，各色笔筒。放下！你干什么？你放下，放下！臭孩子！哎呀，笔海内插的笔如树林一般。我看，看什么？哎呀，你说你，哎呀，没事，这孩子一点都不懂事儿。没事没事。咱们走吧。她们姊妹们都不大喜欢人来坐着，怕脏了屋子。咱们可别没眼色啊！正经的坐一回子船，喝酒去。这是哪里的话？求着老太太、姨太太来坐坐还不能呢。我的这个3丫头却好，只有2个月儿，可恶！回来喝醉了，咱们偏往他们的屋里闹去。说话间，嫁娘早把2只唐木舫撑来，众人扶着贾母、王夫人、刘姥姥上了头一只船，蜡后的李纨也跟了上去，其余的妈妈、3众丫鬟俱沿河随行。到了花墟的罗岗，贾母见岸上青纱旷朗，便问：“是薛姑娘家的房子不是？”众人道是。贾母忙命拢岸，顺着云步石梯上去，一同进了恒芜院。老祖宗，你看，众人一进恒芜院来，就觉得异香扑鼻。院中满是些奇草仙藤，愈冷愈苍翠，都结了实，似珊瑚豆子一般，累垂可爱。你这孩子太老实了，你没有陈设，何妨和你姨娘要些？哎呀，我也没想到，也不理论了，你们的东西自然在家里没带了来。凤丫头，你怎么也不送些玩器来与你妹妹？这样小气。可是她自己不要的，我原送了来，都让她给退回去了。她原本在家里就不大喜欢弄这些东西的，真是不得。虽然她行事，倘或来个亲戚，看着也不像；二则年轻的姑娘们房里这样肃静，也忌讳。我们这老婆子越发该住马圈去了。刘姥姥见屋里雪洞一般，一色玩器全无，岸上只有一个土定瓶中供着数枝菊花，并2部书、茶帘、茶杯而已。床上只吊着轻纱帐幔，侵入也十分朴素。若很爱肃静，少几样倒使得。我最会收拾屋子的，如今你让我替你收拾，保管又大方又肃静。藕香榭这里，凤姐已带着人摆设整齐，上面左右2张榻，每一榻前有2张雕漆几，也有海棠式的，也有梅花式的，也有荷叶式的，也有葵花式的，其式不一。上面放着炉瓶，1份攒盒，每人1把乌银洋赞自斟壶，1个什锦珐琅杯。你们快看刘姥姥！
今日也行一令才有意思。哎呀，好啊，既行令，还叫鸳鸯姐姐来行更好。既在另类，没有站着的礼。端张椅子放在你二奶奶的席上。那好吧，这酒令啊，大如军令，不论尊卑，唯我是主。违了我的话呀，是要受罚的。别这么捉弄人，我家去了。来坐。走，姥姥上哪儿去啊？姥姥，快点，快点，姥姥，哎呀，姑奶奶，哎呀，你走了，老太太可高兴了。我真的不行。好了，再多盐的罚一壶。老太太，您就坐下吧。哎怕的。是啊，一块玩。就是，再不做呀，真要受罚了。来，去坐着。如今我说骨牌妇，从老太太起，市里说下去至刘姥姥止。比如我说一副，将这3张牌拆开，先说头1张，次说第2张，再说第3张，说完了合成一副的名字。无论诗词歌赋、成语俗话的，比上一句都要谐韵，错了的罚一杯。老太太，您先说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有了一副。左边是张天，头上有青天。这个答得妙。老太太说的真好，真好，真好，说的真好。当中是个五语录，6条梅花香彻骨，剩得一张6语腰，1轮红日出云霄，凑成便是个蓬头鬼。这鬼抱住钟馗腿。说得好啊，老有了一副了。左边长腰2点明，双悬日月照乾坤。右边长腰2点明，闲花落地听无声。中间还得腰4来，日边红杏倚云栽，凑成个樱桃9熟。玉园却被鸟衔出。好气！我自己来吧。林姑娘，该你了。左边是个天，良辰美景奈何天。中间锦屏颜色俏，纱窗也没有红娘报。黛玉只顾怕罚，竟说出了《牡丹亭西厢记》中的句来。知宝钗听了出来，仙杖香挑芍药花。好，这个极妙，你说呢，宝姐姐？姥姥，到你了。是啊，该姥姥了，对不对？终于到姥姥了。我们庄稼人呢，闲了吧？几个人啊，也时常啊弄这个。真的？那好啊，姥姥，您就说吧。就是，您说。那快说吧，姥姥。但是呢，不如你们这儿说的这么好听。没关系，这个容易说的，您只管说，不相干。对，您说，您说。那我少不得也试试。那就开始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有了一副了。左边44是个人，是个人，是个庄稼人吧？庄稼人。说得好，就是这样说。对呀，
你看老太太都夸你了。我们庄稼人呐，说的都是我们的本色，大家伙别笑。没笑的，我们不会笑，反正。中间3、4绿配红。绿配红，绿配红，那大火烧了毛毛虫。这是有的，还是说你的本色？说吧说吧。右边腰子真好看。那一个萝卜一头蒜。凑成便是一枝花。花儿落了，结个大倭瓜。真好，押韵了，说得好。我给您倒酒。不是。来，姥姥，不是，不好，不是。喝吧，姥姥，你就喝吧。哎呀，实告诉说吧，我的手脚啊粗笨，那个我万一要把这瓷器掉在地下打了，那就不好了。哎呦，不怕的，不是，摔了怕什么？这要是个木头的，那就没事，掉在地下吧。木头的啊。姥姥果真要木头的，那我可就取了来了。可有一句话要先说下，这木头的呀，可比不得瓷的，它都是一套，定要吃遍一套方使得。风儿，快去，到前面里间屋，把书架子上那10个竹根套杯子取来。是，放着慢着。二奶奶，我知道你这10个杯子还小，况且你刚才说是木头的，这会子又拿出竹根子的来，倒不好看，倒不如把我们那里的黄杨根整扣的10个大套杯拿来灌它10下子。更好了。好吗？上来了。2个、3个、4个，怎么这么多呀？姥姥，这个杯可没有吃1个的礼。那么可气。10个杯子呢？我们家是因为没有这大量的，所以没人敢使它。姥姥既要，好容易寻了出来，定要挨次吃一遍才使得。围观的家业凋零，富贵的金银散尽。有闻的死里逃生，无情的分明报应。签名的名一换，牵泪的泪一结，冤冤相报是非情，分离聚合皆签订。欲知
富贵也真侥幸，看破的遁入空门，痴迷的枉送了性命。欲知命断问前生，老来富贵也真侥幸。好一厮